35届金曲奖颁奖典礼6月29号将在台北小巨蛋登场。在那之前有一系列的活动，其中像是28号晚上和29号下午，在台北市信义区香堤广场将举办金曲新生代，邀请到7位本届金曲奖最佳新人奖入围者，为粉丝抢先带来精彩演出。凤小岳过去以戏剧、电影走红，直到去年发行个人首张专辑，正式从演员跨足歌手，还入围了本届金曲奖最佳新人奖。而要角逐这个奖项的还有他。爱都爱了，还说什么是不是新生代歌手徐伟翔过去经常参与歌唱比赛节目，在粉丝们期盼下，终于在去年发行第一张个人专辑，也入围最佳新人奖。而现在想看到这些超强卡司，就在2024 GMA 金曲国际音乐节系列活动6月28号晚间，金曲新生代将在台北隆重登场，包含凤小岳、徐伟翔、王 Adam、 Jocelyn 等7位金曲最佳新人奖入围者都会全数到齐。除了入围最佳新人奖的7位新秀歌手外，6月29号下午同样在台北，则是网罗了华语乐坛5组新生代歌手及团体，像是 Joyce、Eunice、陈永熙等将轮番上阵，带来精彩演出。2天活动都免费入场，就是希望粉丝们能在金曲奖前夕共襄盛举，挖掘更多动人新声音。记者台北综合报道。